不起，我要送走跳跳了。大家都知道妹妹是我捡回来的，可是跳跳总是不停地揍妹妹，想了2天，还是决定把跳跳送给朋友。于是我偷偷地装好跳跳的衣服、玩具、零食，还有她最爱吃的阿飞和巴蒂灵芝力猫粮。这是一款口碑很好的新锐猫粮品牌，零肉粉添加、零淀粉添加的低温烘焙粮，营养丰富，没有额外的油脂，吃着干爽不油腻，而且还添加了100亿布拉迪益生菌活菌。活菌才能呵护肠胃，和软便说拜拜。现在买猫粮还有机会可以拆盲盒哦，这个盲盒也太可爱了。就在我拿猫包装跳跳的时候，它居然眼泪汪汪地看着我，到底要不要送走呢？